欢迎来到 CK 大户的直播间啊、我是瓦伦姐姐，那个这边是常爷哈。那我们今天呢直播呢，主要是跟大家来就是谈一谈 B 站广告后浪为什么引起这么大的关注和争议这个话题啊。就是大家都前两天应该都看过这个 B 站的这个视频啊，虽然我们不是这个热点的评论号，但是我们今天为什么谈这个热点呢？其实是主要是谈一谈跟我们潮流有关系的这个年轻人的话题。那产业怎么看待这一次刷屏的这个现象？挺好的一件事情啊。5月4号，当时我没看啊，睡了一觉，第二天起来呢就刷屏了。我说，哎，发生这么大件事情吗 ？B 站的这个后浪的这个广告片，据说啊，因为我没看到，据说是在央视很重要的时段播放的广告片，刷屏了之后的话，又引起很多的全民性讨论，包括里面很多质疑他的，也都纷纷的那个点赞。10000+或100000+都有的，我觉得这是一个现象级的事情。本来的话，这个广告片拍得好还是不好，引起全民怎么样的社会讨论，跟我们没关系的。对，这是一个社会热点或者话题热点，跟我们没关系。表面上没关系，我们不是一个做广告的，我们做潮流时尚的。但实际上为什么有关系呢？因为这批广告片里面体现的，年轻人的这些，不管是文化心理啊，还是关于他们身上的一切的争议啊，对，新的人对待新鲜事物本身的话也是永恒不变的，我们潮流时尚一样的人群，他就是后浪里面体现的社会现实。我们谈这些人就相当于谈我们时尚的消费者。我们今天我就跟瓦伦姐姐聊一下，对，最好呢最后的结果呢是有所启发，而不是说刷屏了然后呢被忘掉了就过去了。我们的粉丝应该都看过了，因为不可能不刷到，对，不可能不刷到的。不是像我这种不是年轻人的也被刷到了。有很大的这个刷屏的现象，其实有两种声音嘛，对吧？开始是呢是挺的，后来是一波是反思的这样的一种声音，有点像是正方和辩方的两个方面嘛，对吧？对，基本声音也是一半一半的。你觉得引起这个这么大争议背后的主要原因是什么呢？就是为什么会出现这样？我们先谈一下，不是争议了，是关注啊。对对对，关注。首先，第一个，为什么会引起这么大的关注呢？嗯、B 站，他们大家都叫小破站嘛，做一个广告引起这么大的关注，我先不谈争议。那是不是从广告角度肯定是成功了，都不用讨论？对。从传播角度也成功了。是。但是广告片都是文化的一个产品。那从文化讨论的角度引起这么多人的广泛参与，为什么是他而不是其他的？因为比他体量大的多了去了。我觉得要感谢一下 B 站，不在于 B 站对于年轻人，当代年轻人的这个话题，巨大的矛盾话题，他给了什么答案？不是的，他给什么答案都抹杀不了他提供了一个机会。2020年5月4号，这是一个对于中国年轻人有特殊意义的，甚至于对于中国全体人都有特殊意义的时间，给了全民在网上，起码是在网上一个参与讨论年轻人去向和现实矛盾的这么一个机会，讨论的机会。如果他没有这个广告片，我们连这个机会都没有。按道理很多品牌都可以做广告啊，对对对，很多手机品牌也是主打年轻人的市场，他为什么不做呀？那可能是闷声发大财，是吧？对，啊，或者说他们所谓的睿智的沉默。那我觉得 B 站不管出于什么原因啊，就是它也自身发展商业的，但无疑客观上是提供给中国当下的所有的网络公民啊，大家一次参与公共话题的一次机会。所以这第一点，广告片触及的年轻人后浪去向，他们是什么样的后浪？后浪从哪儿来？往哪儿去？这样一个领域的话题本身就是很多品牌根本不会涉足的广告创作的领域，但它涉足了，核心的原因就是它提供了我们当下现实中最少的一个稀缺品，就是对于重要的公共话题的参与机会。嗯，它通过广告片实现了。第二点的话，就是为什么会引起这么大关注呢？这个广告片你作为一个没有任何预设观点，比方说别人没给你在朋友圈推荐，嗯，也没有发表意见，就你是空白的去点开这广告片。我说是良心实在话，就是它还是确实挺感染人的，在它的广告语境和在它自己预先设定的 B 站的用户画像面前，它说的所有话在这个语境下面是正确的，它是逻辑自洽的。它具体说了一些文案可能会让我们热血沸腾，
但是他的那个激情比他那个文案更让令人印象深刻。是，鼓励年轻人无所畏惧去做自己想做的，想做的任何事情，即使是错的，也要去大胆去做，因为这个时代就是属于你们的。感染我的不是他那些具体的文案，而是这种激情。这种激情，我觉得每一个人都是从年轻的时候过来的。嗯，其实能支撑一个人有源源不断的生命力，遇到困难能打垮了之后再站起来的，就是靠这股激情。激情是什么？简单也可以理解成就是生命力。我觉得就是第二点，就是共鸣，主要是这口气啊。中国那个五四运动101周年，媒体在5月4号实际上是集体沉默的，不管是大媒体还是民间的媒体，没有人说去纪念这个。但我们逐一集体遗忘的时候呢，他这样的一股气势哈出来，我觉得还就是挺感染人。它里面有一种中国人叙事语境中或者文字表达语境中的那种我们说的担当啊，它里面有一种担当。第三个被刷屏吧，我觉得就是文案里面传达的这种看法观点，这个社会上是有一批人认同这个看法的。第一眼看的感觉就是被唤醒的那种状态，对，就是我们应该有所作为，这是他潜台词了。另外一点刷屏的话，同样的就是有些人被这种文案的看法，对于前浪后浪的看法，对于世界的看法，有些人呢有共鸣，有些人呢就会反感，没有共鸣。他的意思就是说，你这个年轻人是低层次的认知，你这个年轻人关注的领域的话是边缘化的，你不是最核心的关注的年轻人定义的领域，你也不是更先进的那个对于年轻人的表述。这就是他刷屏的我觉得三个原因。嗯，但是就是说了他被刷屏被广泛关注的背后的话，我觉得所有的对他的这个广告片的赞美和质疑，基本上大多数80%-90%不是针对 B 站的，所有人的同意或者不同意都不关乎 B 站本身，而是关乎于自己和自己所处的社会环境现实来谈的。所以说我们看他 B 站即使引起这么大的关注，已经成功了，对吧？是，然后又引起一系列的争议，也已经成功了。这些争议的话不是人身攻击某个商业企业，但是我好像微弱的有一些人啊去说啊质疑这个广告片的时候就质疑企业，我觉得这个本身也是不当的，非常无力的啊。那就相当于就是说有人做事儿，你说他做的不对，然后不去指责没做事的人，是，那这样只能让那些做事的人，做的不完美的人寒心，让那些无所作为的人得利，偷笑说，那这就是一个社会运行价值评判的不公平了。所以 B 站做的这个事情，我觉得这是 B 站在里面所有的商业机构里面是值得我们去称赞去赞扬的一个鼓励的一个点，鼓励和呵护的一个方面。对，因为这还不是说他那个做的好不好的问题，好不好，他提供的答案内容，对，是不是让所有人满意，是，再加上也没有让所有人满意的，没有答案，没有这个答案，没有这样的事情，众口难调的。但是他确实关注了别人没有关注的领域，而这个领域需要人去关注，一浪各表嘛，现在一浪各表，那这不是启发明智吗？这是很好的事情。啊，创作本身是一个本质终极的话题，它触及到了，只不过它只是一种表述，所以就出现了后面的这个就是争议性的东西出来，各种的文章，对吧？针对文案的第一波刷屏的就是先是那个对 B 站这个广告文案传播的刷屏，第二波就是开始就是反思质疑、嗯，开始的一波刷屏，对吧？嗯，一半一半的争议，争议现在是延续它的主旋律。对对对对，现在到今天开始，啊，还是有很多的声音陆续现在是这样的，当赞美人人都赞美的时候，赞美就变成一政治正确，对，就是说叫什么观念正确。嗯，随后发生的逆转就是大家会陈词滥调嘛，嗯，大家会质疑，嗯，然后当质疑变成一种政治正确或者说观念正确的时候呢，嗯，它也是陈词滥调。不管是赞美还是质疑，从把它简单教条化的这个讨论里面拿出来，嗯，谈一谈这个背后的复杂性，有没有对我们自己个人在这个社会中去发展进步创造有没有所启发的精神动力。是，对，是。那我们就产业，你觉得这为什么会产生这么大的争议呢？它背后的原因是什么？嗯，我这争议的话就是它触及的这个选题啊确实比较重大和敏感，就是关于
后浪的年轻一代是什么样的一群人，他们从哪儿来，往哪儿去，他们在现实中是什么样的，他们未来会能创造什么样的价值。嗯，不同的人都是在自己有限的亲身经历和自己的舆论信息接收度里面在谈，每个人都是盲人摸象，只说到了其中之一，每个人都在山中，不识庐山真面目吧。但是就是这是评论公共话题的宿命，但是我们也力争的去通过我们合理的想象力或者逻辑推理，你摸到一个大象腿，确实是可以通过一些逻辑推理也可以看到大象。在现实中的年轻人到底是什么样子的，我们看到是多元的。对，在中国当下的话，不很少能说是中国年轻人一言以蔽之的来去评判和概括，非常难。因为我们知道中国是一个复杂的社会，复杂的中国，然后中国的这个人群的阶层以及利益以及文化见识，我们觉得都是有巨大的差异。大家获取那个知识，获取网络信息、新闻信息，其实都是不对称的。嗯，可能有一种谬论，说是互联网时代信息变得透明了。OK， 互联网是可以将信息变得透明，但是呢，这些透明的信息呢，它需要通过人工的、有引导性的分发，传递到不同人的这个手中。对，实际上你在个人来说的话，获取的时候，所以说就导致了中国人，也就是中国年轻人，我觉得不管是财富收入、逻辑能力、知识获取，包括新闻信息接收，我觉得都是多元分化的。嗯，啊，在不同的经纬度上面分布，所以很难有一个对自我界定啊，对自己从哪儿来往哪儿去的，这个判断上面，我觉得没有什么共识。我之前以前讲过，中国社会最大的共识就是没有共识，目前。没有共识就是最大的共识，就是多元化。所以它争议点的话，它一旦涉及到这个里头去，那它必然会引起很强烈的反弹，甚至是南辕北辙的。比方说它里面讲的说，我们现在年轻人享受了人类科技财富一切文明成果，我们可以自由选择这些文明成果，这个东西的话，在 B 站的这样的一个以社群兴趣为主的这个商业视频网络平台上面，语境上面说是没有任何问题的，但是它的争议在于，就是说它是个现实话题嘛，把这个语境抽掉，不在那个以兴趣垂直兴趣社群为连接点的这个视频 blog 上放在现实中的话，这句话就不大对了，就是可能大家理解起来有点困难，就觉得哎不是啊，有些人就得出一种想法，就是挥霍人类的创造的科技和财富，只为了用来那个享受与消费，就是前人栽树，后人乘凉，然后现在这些后人的话，没有创造后后人的，可供乘凉的价值。但对于 B 站逻辑本身的话，它是 OK 的，因为没有互联网科技的发展，没有这样的一个人人可以上传、人人可以观看这样的一个 B 站的小生态，我觉得大家是享受，是看不到很多东西啊。也不能自由选择自己兴趣，因为 B 站上也有很多的教授的讲座呀，也有很多那个国外的一些纪录片呀。嗯，就是说比方说我从小就进入了不惑之年，我喜欢玩电游，喜欢那个什么服装设计，喜欢体育，我都可以在网络世界中去找到啊，然后我一直专一的喜欢这个东西，那过去的人们确实挺羡慕的，因为我们以前喜欢只能通过电视转播，回看资料是很难的，还要买碟，是不是？年轻人的这个选择的自由的话，是终极生活的边角料。就核心选择是什么呢？很多人质疑的就是说，你选择你的，价值观，选择你的自由表达的权利，嗯，那个职业、家庭，他们觉得有问题。就是年轻人现在这些选择的话，没有权利选择，没有能力选择，没有机会选择。都在既定的固化的某种矛盾之中，年轻人已经失去了选择的可能性了，只是别人设置的路径，年轻人被割韭菜，被薅羊毛，大概是这样的一个争议吧。就是刚刚产业讲到，就是洞察，就是对于洞察的争议，对不对？对。那其实他这里面讲到一个，就是洞察点，就是一代不如一代，产业觉得这个是目前深刻的吗？他就主要矛盾呢，
就是一个广告片，它要提出一个立论的话，先破先再立嘛。嗯。破的话，它就是拿出一个广泛的引起共鸣的年轻人受到的一个矛盾点，但他的这个洞察的点的话就是不够大。嗯。一代不如一代，这个是老生常谈，虽然非常广泛和通俗，但是老生常谈，流于表面。菜市场的卖菜大妈，他们也是很厉害的。广场舞大妈不经过大脑都会说这么一句：“一代不如一代。”你想想，你爷爷、你爸爸那个辈分，你爷爷们都说“一代不如一代”，你爸爸会说你“一代不如一代”，你也可以未来不过脑说你的后代也说“一代不如一代”。这个在中国延续几千年都可以说“一代不如一代”，它比较市井，我觉得这个洞察，它生活化，但是比较表面。嗯，但是这个时代真正最大的。年轻人遇到的社会矛盾就是这个社会中最大的矛盾。年轻人因为他是无产者、无产阶级，他要来到社会的时候他是空白的，他要面对的问题都是这个社会深层次的矛盾反映在自己的问题上。比方说他的就业，因为不同企业是不同价值观嘛，你去国企是一种价值观，民企一种价值观，外企一种价值观，这都是价值观选择。其实年轻人遇到的现实最大的矛盾，我认为不是一代不如一代的问题，不是前浪后浪的问题，是我浪和他浪的问题。我这么说可能就大家比较容易理解，前浪和后浪是什么关系呢？他这个表述虽然粗浅了一点，但终究还是人民内部的、社会内部的一个矛盾。我说为什么表面化，就时间前后的问题，时间前后就能代表一定是新旧吗？不是的。还有就是先进与落后的问题，不是用前浪后浪能概括。我不否定前浪和后浪的问题，应该补充一个他浪和我浪的问题。当下每个人年轻都要问这个问题：我是自己的我，还是我是中国的我，还是我是世界的我？这个命题就是当下比较深刻的一个十字路口上的选择。如果这个东西放在十年前可能没有这么迫切，十年后可能另有答案，但目前在2020年一定是这个当下我们说的五四青年节应该去问的问题。我觉得就是现实最大的矛盾在于，就是说有一种观点，就是年轻人是属于中国的年轻人，嗯，但他不属于，但他不属于世界的年轻人，也不属于亚洲的年轻人。年轻人开始变得就是向内收，因为他向外没有可能性，向内收，然后呢会变偏见，然后教条，很多事情就产生了，容易被煽动，容易被割韭菜，容易被割了韭菜还感谢。我们不会直面矛盾，我们只会在核心矛盾滋生出来的衍生问题上不断的驻足啊，不断的面红耳赤啊，都在一些隔靴搔痒的矛盾现实上面浪费了自己的言语和行动，浪费自己的生命嘛。一代不如一代的洞察应该是没有中国年轻人是中国的年轻人，还是亚洲的年轻人，还是世界的年轻人来的呢更本质、更核心啊，这个是当下要解决的问题。而这个问题没解决，你去问前浪不如后浪，还是后浪不如前浪的问题，其实没有答案。我是认为中国之所以成为21世纪的中国，一定是中国不仅是当年中原部落王国的中国，也不仅是后来大一统的中国的中国，中国也是整个东亚甚至于亚洲人的中国。目前全球化背景下，全球文明我们说不可逆转的趋势上面，中国肯定也是世界的中国。我肯定是保有这种价值观的，但是社会的矛盾在哪里呢？有大量的人是认为中国一定是属于中国的，甚至于现在还有说中国于人是属于汉族的，中华民族都要倒回去，我不叫华服，我叫汉服。很多人不是纠正我吗，说汉服不是汉朝的，是我们汉民族的，那你为什么不起一个更好的名字叫华服呢？你要解决这么一个几千年形成的中国，你为什么要否定中华民族或者中国其他成员的权利呢？就是汉服的兴起和汉服观念的我们做的这种民粹化本身就是一种向内收、保守、偏见、教条的一种表现嘛。你完全可以叫华服，中华民族，因为56个民族，对，都应该是中华民族。甚至于我们说的历史过程中形成的那些征服王朝也都是共同的融入了中华，几千年发展才成为现在的中国。而现在的中国不仅是中国的中国，我们输出了
历史中形成的中华的文明科技，向亚洲整个亚洲甚至于向整个欧洲输出了印刷和造纸、指南针、火药，这个欧洲啊、东亚呀、不是在行政版图内的一些文明又回馈到给我们。比如说现在我们穿的现代服装、学生穿的校服，包括我们现在升的这个旗帜、唱的歌曲，这都是现代民主国家、现代西方国家输入到中国的一种，我们的政治体制也是一种西方式的政治体制嘛，就是我们也在享受我们输出的文明之后又被回馈的文明的成果。嗯，所以说中国能发展到目前来说的话，本身中国就是一个开放的中国形成的结果，变成目前的中国。那目前就走到一个十字路口，中国年轻人对于自我的认知、对于世界的看法的认知走到了一个十字路口，就是说你是认为我是中国的年轻人仅仅属于中国，还是我是属于中国的年轻人，我不仅属于中国，我也是亚洲的年轻人，我也是世界的年轻人，我是一个人类的一份子。对，从这个角度我觉得年轻人才能面对现实，才不会被偏见以及教条蒙蔽了双眼，这样的话他才有未来啊！我们再谈未来还有很多的挑战嘛，就这是我对他的一个洞察吧。我觉得其实前浪后浪最大的矛盾是继承前人之前的成果，吸取前浪的教训，然后后浪呢如何面对现实，开拓出属于他的后浪的精神财富和物质文明科技的进步，创造力的贡献，我觉得这才是巨大的挑战。就是你有了这个正确的观念，你不一定这些后浪们能迎接这个时代的挑战。所以说就是第二个点，其实它就是价值观的这个争议。我们现在讲到就是其实潮流也是一样的，对不对？潮流也是一样啊。对啊，潮流表面上是一个对于潮流趋势的喜爱以及它的消费购买使用的一个行为，它既属于有精神领域的满足，也有物质消费的满足的这么一个商业行为，或者说生活方式行为。但它背后呢，因为你这个消费或者生活方式参与的主体是人，你这群人比方说年轻人，他本身什么样的价值观决定了他怎么样取舍这些生活方式的元素，怎么样取舍这些消费的这些元素。所以说你光是靠这个消费主义或生活方式内容里头你看它的现象去解释本身出现的问题就解释不了，必须讨论。就比方说今天就是 D 站的后浪广告片提供给我们一个去检视一下新的一代和他们创造的新的内容本身，我觉得就是什么样的价值取向。这个问题不解决，所有的问题都解决不了，都会乱象重生。现在他们都说就是哎呀，这个所谓的复古都已经烂大街了，你们还在谈复古。对，其实就是说我们讲的跟这个前浪后浪的这个话题是一样的意思，一样的意义嘛，对不对？我们觉得现在最大的这个留下来的价值是什么。现在意识形态的斗争非常明显的，只要涉及到中国的绝对不如质疑，只要涉及外国的绝对不想跪舔。中外的矛盾也是意识形态文化领域价值观判断也是非常激烈，我有自己的潮流和节奏，如何借鉴他浪，他浪犯到的所有的错误我们要警惕啊，创造的那些人类的文明和繁茂我们要积极的展开胸襟的低姿态的接纳和吸收进行融合，都不是非此即彼的，它都是你中有我，我中有你的。就是很多人连这个最浅显的基本常识都不要了，直接前浪我浪的去对立，我浪他浪的对立，对立是不可能解决问题的。他们本身在你这样的一个环境里头发展，时代人群的这个矛盾四大平衡因素，比方说政治因素、经济制度因素、民间社会力量因素、文化因素，甚至于还有我们说的那个自然因素，比方说地震啊、这个疫情啊、海啸啊，或者外星人入侵了，都是自然因素，那都是这些力量在相互排斥、相互吸引。人类社会是一种有科学、有规律的，偶然和必然都在一起的东西。你即使有了这个观念，你都不能一定解决我刚才说的这么大因素的怎么样融合得很平衡的问题。你更别说连这个基本的观念和常识都没有，谈何迎接他们之间因素相互制约、相互作用影响的挑战呢？
时代在这个时间点上的挑战呢，这是最大的，就是洞察的缺失。我觉得对对现实洞察的缺失，你现在去回击说年轻人天天看那个抖音啊，天天消费主义至上啊，先炫富啊，或者说现在消费都叫网红带货呀，都不注重生产呀、研发呀，这样的吐槽商系也是很无力的，很无力的，因为你并没有看到本质和真相嘛。核心问题是这个社会运行的最后的机制上面，就是各种力量因素之间它出现了失衡，这产生了无穷无尽的矛盾，包括认知上面的偏差，整个社会都不愿意直面本质，总之是在那个表面的繁茂或者衰败上面浅尝辄止造成的。就是你要尊重历史，尊重过往一切的历史，他们最后这个时代留下来的那些金子精华，所谓的经典，经典的思想，经典的文化，经典的创作，经典的科学理论，永垂不朽的那些气节精神骨气啊，要去继承这些东西，然后要去反思，不要认为自己比前浪多聪明，前浪犯过的那些盲目自信、好大喜功，不是说他们是前人，他们一定犯，我们是后浪就不能犯，一样犯。要能看清历史中的那些尘埃和金子，现实中出现的一些新变化、新面貌是什么，新事物是什么，新科技是什么，它对我们整个的带来什么样的冲击矛盾，我们怎么样去智慧的去解决，如何看待现实，也是一种挑战啊。挑战就像是一个决赛的赛道，这一代的年轻人连观念都没有，你根本参与不了这个世界年轻人在做的这个挑战。对，还有第三个争议点是吗？嗯，这个创意是来自于一个50岁的一个演员，代表年轻人在发声演讲啊，演讲。你觉得这个创意是就怎么？这个创意其实就是也有质疑啊。啊，对，我只不是我的质疑啊，就是网络上有质疑，就是说，这是虚伪的，这是不真诚的，这是中年人对于年轻人的意淫。很多人说，前浪们，如果你们没有自由表达的权利，你们就沉默吧，沉默就是你们对我们最好的祝福，别忽悠我们。可能这个文章也是中年人写的，都不是你，都是前浪写的，都不是后浪写的。但这个质疑声音是有更好的空间可以做。那既然是创意的话，能不能让根本不可能洞察到这个时代最伟大命题的现实矛盾的青少年或者儿童，去让他真的在广告创意中进入不惑之年，比年轻人更年轻的人去代言年轻人？因为大家很反感的一点是，你既然这么夸我们这么好，为什么定义我们还要由前浪来定义？如果真的后浪是你们是自信的，如果是这样的话，应该后浪来代言后浪啊，为什么现在是由前浪来代言后浪？这个创意本身就是也是被大家指责的一点，就是他只是给了一种他对于后浪的理解和创意的表达，但是呢他不是令很多人满意。然后另外一点的话是，很多人希望能有机会直面现实，很多人也就是借 B 站的广告片去谈一谈，其实大家谈 B 站的骂 B 站的其实都不是骂 B 站本身，对现实有多热爱，其实你对现实就有多挑剔。很多人都把他的文案离开了 B 站放在现实，他基本上全是反的。比方说他说的弱小的人也习惯于质疑和那个批评，自信而强大的人不吝啬于赞美和鼓励。因为 B 站就像一个房子，你离开这个房子，实际上真正的现实比它大得多，比它矛盾激烈得多。这句话就变成反的了，那些弱小的人只喜欢听赞美的话，赞美和鼓励的话，只有那些强大的人对于现实生活的问题，他不吝啬于批评与自我批评，否定与自我否定。表面上谈 B 站或质疑 B 站的广告片，但谈的根本不是 B 站，而是现实，错位了就产生混乱了。那最后还有一点，就是还是要感谢这些新的广告片，正是因为有这样的广告片全民参与讨论，我才看到了就是在那个平静的火山下源源不断这个浪潮在涌动，
这是人心的浪潮，而且这个我认为这个浪潮是开放而包容的浪潮，而不是偏见与狭隘的教条化的浪潮。这也是我们对于这个潮流时尚爱好者，比方说那些新的年轻人的终极的一个价值判断。只有解决了这个终极的价值判断，在这个终极的价值判断上充分的讨论，找到某种方向，不一定是具体的答案，但是是有一个明确的方向的，你就可能解决自己人生的问题，解决自己跟世界相处的问题，解决自己人和人相处的问题，和自己和解的问题，跟世界和解的问题，大概这样。讲得很好。能者要求更高嘛，就 B 站哇，竟然能拍这么好的广告片，知道吗？它其实已经非常不错了。我还是说几句公道话，就这样的广告片，你放在2015年，放在2019年，你都没有这么大的现实感去质疑它，是因为现在放在2020年的5月4号，你会对现实有很多的，不管是客观主观的各种的看法或判断，你才会有这么大的强烈的现实感。要让我们前浪给你们后浪一句忠告，丰盈吧后浪，因为我们在同一条丰盈的河流里。这个片子如果是1年前播，有这么大争议吗？或者放在别的国家有这么大争议吗？还是好片子，我还这么说。从纯粹的从一个广告创意角度，从一个商业宣传的角度，而且它这个商业宣传确实有一些文化和精神价值在里头的，在里头的。刚才我说的，我有一个大创意 ，B 站的洞察过小。一代不如一代，应该是中国少女是中国的中国，还是不仅是中国的中国，事业中国。第二个价值观，尊重历史，尊重前人，还是说强调新的，然后绝对的，新的就是绝对好的，教条化。第三个就是创意，啊，不用让前浪来代言后浪，让后浪来代言自己后浪。我说的这三点创意，都是针对更宏大的现实来提供创意。不是在 B 站了解 B 站的基础上给他的商业创意，从商业领域，他这个广告片已经是一个中国近十年以来对于这样的互联网广告来说的话，也算是一个非常了不起的，我觉得能排前十吧，一个广告创意很不错的啊。如果有兴趣，请继续关注瓦伦姐姐的微信公众号、微博、B 站、小红书、抖音、YouTube， 搜索瓦伦姐姐。Insta 搜索 Valen 许许就可以找到我啦，谢谢大家，咱们下次再见。